欢迎来到好招给力，不海苔点心面独家冠名播出的娱乐乐翻天，我是小金晨。是的，大家好，我是吴宇，很开心的在每天的各个时段都可以看到我这张脸哈。那我好开心的告诉大家，娱乐乐翻天我来了。是都看腻了，当然我也很开心了，第一次和吴宇站在娱乐乐翻天舞台上合作，来欢迎你。是，谢谢于哥多多指教，真的，我想说，于哥你也是够了。怎么回事？因为我们第一次搭档《娱乐乐翻天》的时候是在十年之前，当时我刚毕业，然后一来东南卫视就是上《娱乐乐翻天》跟你搭档。当时呢，你跟我印象最深刻的一句话就是：“你到底是不是来做主持人的？你是来当花瓶吧？”然后呢，我就哭着跑了出去。当时想说：“哎呀，电视上见到的于哥是那么的有亲和力，没想到他本人是这个样子。”I hate you。不会吧？我觉得我有那么严格吗？我应该就是很亲和。但如果真的是按照你这样说的话，我觉得我对你还是蛮栽培的吧。我还是假装试一下的旁，我就没有这样的事情。不要走，开玩笑啦。其实说实在，当时压力是很大了，包括现在我站你旁边都还是会有压力。没有，现在我站在你旁边是我压力大，还要感谢这吴宇今天没有穿高跟鞋，要不然我们俩就差不多高了。真的，我要1.8米了，说到压力啊。对啊，当然说到压力了，我觉得其实，在娱乐圈现在很多的年轻朋友们也有很大的压力，因为随时随地有可能他们的位置就会被别人取代哦。当明星压力山大，极客少年团成员面临被替换危机。对于明星艺人而言，如影随形的压力既是像山一样的大的负担，也可能是化作动力的小伙伴。张文杰从当初青涩的选秀歌手华丽转身成了尚老板，更组建了男生团体 Fresh 极客少年团，事业可谓全面开花。昨天尚文杰获邀担任某歌唱比赛的评委，原本尚老板要求就高，如今要面对高手如云的新生代，少年团的成员们自然也是压力山大。其实老板刚才已经说了，如果真的看上哪个男孩比我们好，直接把我们看上这看中。尚老板果然威武，不但狠辣的给团员们一个下马威，开起玩笑更是信手拈来。确实，如果状态不好的话，是可能会被替代。所以他们接下来就是采访完了，他们就会到选手后台那去，这个放点这个泻药啊、安眠药啊什么之类的，对，捣点乱之类的。小贝平，尚老板不要太淘气哦。当明星压力山大，蔡依林担任导师有压力。极客少年团面对尚老板无法招架，而蔡依林也在积极应对评委身份的挑战。近日，蔡依林现身在北京举行的群星演唱会。眼看年末的工作堆成山，蔡依林不但没空陪男友过节，更要应对中国正在听的总决赛。虽然作为导师，蔡依林的状态渐入佳境，但她依然感到压力山大。当然我觉得当导师，或者是要教导别人怎么样子做舞台上面的表演，其实是需要一个默契的，因为有时候不同的参赛者，他们可能厉害的东西不太一样，所以你要怎么样去挖掘它，可以再更上一层楼的东西，我觉得这应该是蛮大的挑战。小便平，导师不是谁都可以当的。当明星压力山大，林志玲为新片摒弃娃娃音。蔡依林面对新身份是倍感压力，而林志玲则是无惧压力，全力迎接新挑战。一直以甜姐娃娃音示人的林志玲又有大突破了，在最新电影《王牌》中饰演了一位年龄跨度超大、极具挑战力的角色。而且在片中，林志玲的老年配音也是由自己完成的哦。这么难克服的娃娃音，志玲姐姐是如何办到的呢？可能刚好在配音的时候也是冬天，然后我常常冬天的时候很容易喉咙这样沙哑，然后声音变得特别很粗的低沉的声音，然后说：“哎，这个刚刚好，刚刚好。”然后感觉就说：“你的感冒千万不要好。”然后我要做这个调整。小贝平，志玲姐姐，加油，加油，加油哦！当明星压力山大，周韦彤回应被滚出娱乐圈。志玲姐还能直面挑战，但周韦彤所要面对的非议就可没有这么轻松了。近来周韦彤因为参加某真人秀节目惹来一场大风波，因为在节目执行任务时耍小阴谋，对陈亦如发大小姐脾气，更公开挑衅陈小春是个失败者，种种行为都让周韦彤招致网上一片骂声，成为众矢之的。而在近日在昆山拍摄电影《爱情公社》的周韦彤就对此做出了回应。我觉得其实也没有什么可说的，因为节目组他有节目组的考虑，其实在每个就是真人秀的节目当中，其实剪接部分也真的是蛮好笑的，因为剪接真的是可以怎么说呢，就是如果他多给我一句话的时间，可能大家对我的认识就会不一样了。周韦彤把网友讨厌他的原因归结成真人秀节目剪辑的蒙太奇。
不过这也许就是当明星的代价吧。听到可能还是觉得说不太舒服，但是我觉得既然大家在娱乐圈，就要有这样的娱乐精神。小冰评，批评很猛烈，心态很关键。乐翻天综合报道。其实我觉得在演艺圈的娱乐明星们面对压力的时候，当然不能退缩，只有前进了。我觉得最好的办法就是改变自己的风格，突破自己。你看最近吴君如在拍一部新戏的时候，哇，那真的非常厉害，居然出现了自己身上的六块腹肌，还有人鱼线哦。没错，太赞了，对吧？我当时看了我都惊呆了。哇，无比是帅气的一个型男，在上面有肌肉。你知道我们女生都是看脸和看身材的。当我见到他的时候，那一刹那我就崩塌了内心的底线。我觉得说，哎，吴君如，你儿子也进演艺圈了？太夸张了吧！当然，我觉得要有这样的造型，其实也是付出很多。因为话说，贴在这身上的这层皮呢，因为真的很厚，所以要求演员本来要非常的纤瘦。所以吴君如这两天天天都在减肥，跟男模一样一起吃这个蔬菜和肌肉了。哎呦，那我在想说，如果他真的是稍微胖一点，再贴上那个人皮，然后再唱一首歌，就是你挑着担，八戒，会不会像？别开玩笑了。当然了，我觉得这个女演员在这个造型上有突破。最近呢，偶像男生这个演员也是有突破。你像有的男生他的头发很长，就是偶像明星，但是最近呢，人家突然变成了光头，为了就是演好这个角色。就是这么任性，霍建华自剃光头不惧变丑。常在娱乐圈飘，哪能不挨刀？为了避免躺枪，明星们偶尔也会戴着面具生活。不过却有这么一群任性的明星，他们不在乎别人的眼光，只专心做自己。即将于12月25日登陆东南卫视贺岁档的电视剧《飙门》，昨天在北京举行开播记者会。在剧中，霍建华首次剃光头发，抛弃长发飘扬的偶像造型，变身定规定矩的大飙头刘安顺。不过据说，当霍建华第一次与剧组见面，还未正式签约时，就已经任性的自己动手把头给剃了。他们，真的用诚意打动我了。然后为了表示我的诚意，我就去之前我就把头剃掉了，对，就表示我就是非做不可。对，我觉得这种感觉是，男人跟男人互相之间那种不需要太多言语的东西。对于大多数偶像小生来说，发型就是生命。可是任性的霍建华却偏偏不走寻常路，还表示对光头形象很满意。实现自己那个就是剃发的造型，能接受吗？可以啊，其实蛮舒服的，没有想象中这么难受。因为剃了以后，你就觉得整个人很清爽，然后你又不用想说早上起床要去弄发型啊什么的。小飞瓶颜值高，啥发型都好看呢，就是这么任性。郝蕾拒不减肥，不走寻常路的又何止为戏剃头的霍建华？当天下女人都专注于减肥事业的时候，郝蕾却表示对体重问题毫不在意。日前，正在热拍的电视剧《傻柱》在北京举行媒体探班发布会，主演何冰、郝蕾身穿戏服一同亮相。在剧中，郝蕾饰演的角色年龄跨度非常大，首次挑战老年装，让她倍感新鲜。挺有趣的呀，等于你要很明确的变成一个老年人，你要时不时的提醒自己，你的脚步要放慢啊，语速要放慢啊，这些就很有意思，新的尝试。傻柱的故事发生在北京一个四合院内，由于正值冬天，演员们在拍戏之余最大的乐趣就是拿小太阳做烧烤来抵御严寒。不过这嘴瘾是过足了，体重也跟着往上涨，不知道郝蕾有没有准备好将减肥提上日程呢？对啊，为什么要减肥呢？难道除非导演说需要非常瘦或者怎么样？那个年代的人还好，因为那年代人不用减肥。做别的角色会不会有点限制呀？有限制，找你有一堆瘦的可以找瘦的演呀。在乎什么？对呀，一个人不能干所有的事儿啊。小品评真是好有个性，就是这么任性。张碧晨遭遇饺子危机。有人为吃不顾体重飙升，有人却为了饺子尴尬不已。第二季好声音冠军李琦昨天在北京推出自己的首张个人专辑，第三季的接班人张碧晨也到现场为前辈助阵。而当天恰逢冬至，在北方有吃饺子的习俗，张碧晨就和李琦一起动手包起了饺子。哎呦，没事，捡起来，捡起来，没关系，没事，对，蘸点面粉。小编打小就知道丢在地上的东西是不能吃的，可没想到台上的两位歌手就是这么任性，不拘小节。话说按常理，这么好不容易才出锅的劳动成果，怎么也得炫耀一下，摆摆 pose， 拍拍照了。可是紧张的张碧晨一上来就把饺子给整个吞下去了。好，停，哎，你们别吃了呀，我们要画面呐，别吐了，就别吐了。小碧萍，原来碧晨妹子也是吃货一枚啊！乐翻天综合报道。
哎，这个张碧晨还真厉害，一口就把这个饺子吃掉。当然昨天呢是冬至，很多朋友相信都有吃饺子啦。是的，我也吃了，而且那是人生第一次吃到了南方的这个汤圆儿。哎，北方吃饺子，但是汤圆馅儿呢跟我们北方的馅儿是一样的，咸的，第一次哈。那还有很多的明星呢在微博上哈，包括朋友圈晒出了他们和饺子的合照，比如说袁姗姗和胡静。那还有一个女演员居然会包饺子，她是陈意涵。当然你说的有可能北方是吃这个饺子，很多南方的明星呢有可能就要吃汤圆了。我就看到这个何润东放上一张图片，就是在吃那个汤圆，感觉好像被烫到的感觉，慢着点吃。对对对，你昨天吃了什么？我昨天是南北通吃，先吃了饺子，然后晚上又吃这个汤圆，我觉得够全面吧？你不全面，因为你是一个人吃的，啊，对，孤独。啊，我确实是很孤独。哎，你看这个明星送祝福的时候，我也觉得他们是很孤独啊。是啊。如果有一天他们能够出双入对的来送上这个冬至祝福，那会更好。对啊，好事成双嘛。比如说，可能明年呢，我们在冬至这一天就可以看到周董携他的太太在这个微博上晒幸福喽。娱乐圈浪漫指数破表，周董亲证婚期，求婚招数保密到家。确的婚期愿意公开了？没问题了，1月18号吧，1月18号。确定确定了，周董的婚期终于确定了。正如外界预料的那样，周董要在36岁生日当天完成人生大事。看来日前传出周董在伦敦海德公园向女友昆凌求婚的事情不是空穴来风哦。顾及没有了，那个就是乱他拉的。我总会在那个什么公园，对啊，要也是在一个非常神秘的地方。对，到底这个，哎呦，哦，不要说我知道了。这个婚纪片被拍到一张，手上印自己的。哦，真的吗？对，可能要拍的稍微清楚一点。哎呦，周董口风真的很紧很紧，一丝丝细节都不愿意透露。可距离婚礼仅剩不到一个月的时间，又要宣传专辑，又要筹备婚礼，想必周董此时一定是蜡烛两头烧吧？真的是会很累哦，我也没结过婚呐，你知道吗？所以很多事都是第一次的，对啊，所以要想很多的。小别评，1月18号会有多少少女心碎呢？娱乐圈浪漫指数破表，潘玮柏坦白投告白，对杨丞琳动心。周董的婚礼想必是浪漫到极致，而单身的明星们也少不了贴心动人的桥段。近日杨丞琳彩排新歌演唱会，好朋友潘玮柏贴心探班，瞧潘帅头上顶着帽子，突然就勾起了不好的回忆。看来这次陈琳应该会特别小心吧。这一次演唱会非常开心，就是没有任何的特技了。对，就是啊，是不是爬什么我爬什么。潘帅上次一摔将歌迷观众都吓出了一身冷汗，而作为好朋友的杨丞琳更是心急如焚。在医院他是第一个艺人朋友来看我的，其他都没来看。你乱讲，明明还有别人也有去看。后来我要求他们来。哎呦，杨丞琳这么挂心你，潘帅你是不是也该给点回应呢？你知道就是一住院的时候，一开始都是看到妈妈嘛，对不对？然后突然有个女孩子走进来，你就会就是你知道，然后当时的确是有动了心，因为动了凡心，动了凡心。乱讲。小别评，举双手双脚支持博洋恋。娱乐圈浪漫指数破表，魏晨自曝曾为初恋女友唱情歌。潘帅，你当着大家的面告白杨丞琳的话，大家可都会替你存着哦。要知道，这年头大家最热衷的就是明星们的小隐私了。早前魏晨在某节目上致电分手7年的初恋女友，场面感人真挚。可在昨天魏晨全新专辑《帽子戏法》的发布会上，魏同学却被当场揭穿了一个谎言。原来刚出道时，魏晨曾说过自己没有早恋。那如果没有早恋，之前致电的初恋女友又是何方神圣呢？那这一份初恋是什么时候？我说过吗？可能是希望大家都不要早恋。因为节目游戏的互动环节与初恋女友取得联系，那么之后还有联络吗？后来有就是发文字的，然后他说他看完也觉得蛮感动的啊，希望我可以继续加油。那么匆匆那年的魏晨用了什么办法追上初恋女友的呢？你是怎么追上他的？是给他唱歌了吗？有啊，有唱歌。唱过什么歌？对面的女孩唱过。娱乐圈浪漫指数破表，姜潮、周韦彤自曝恋爱经历。因为出演《小时代》系列而走红的小鲜肉姜潮和足球宝贝周韦彤合作的电影《爱情公社》近日在昆山举行大型媒体发布会和探班。要知道，制造浪漫是爱情电影中不可或缺的元素。在现场，周韦彤就大方分享了自己被求婚的经历。一个海边的地方，然后我觉得哎，好浪漫，为什么要来这个地方？然后突然之间就单脚下跪，然后说能不能嫁给我。其实每个女生可能都受不了这样的一种爱情的这种氛围。周韦彤自曝被求婚，而姜潮则更上一层楼，就连分手也要分得跟韩剧一般唯美难忘。高中的时候，然后叠了521只千纸鹤跟一个女生分手。
因为小的时候喜欢模仿那种韩剧啊，就觉得这样很酷嘛，就觉得哦，我要分手做一点什么东西。夏冰冰带来早恋都没有结果的乐翻天综合报道。欢迎吴宇啦。当然还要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那就是2014我们娱乐乐翻天的十大娱乐风格人物的评选活动已经开始了。没错，大家呢可以通过我们东南卫视的官方网站，还可以通过我们娱乐乐翻天的官方微信以及微博平台来票选出2014年度你心目当中的十大风格人物，爱他就投他。是的，多么深情的一句口号。当然我们投票的观众朋友还有可能获得我们娱乐乐翻天送给大家的精美礼品哦。嗯哼，娱乐大传销，炸鸡风暴肆虐，倪坤火热代言，来自星星的你千颂伊每日念念不忘的炸鸡令全球刮起一阵炸鸡风。但他们不是排队来买炸鸡，也不是排队来买春运火车票的，而是在吃等着韩国的人气欧巴倪坤的出场。近日韩国人气组合 2PM 成员倪坤现身广州，为其代言的炸鸡品牌宣传造势。大家好。尽管当天天气寒冷，但在这黑压压的粉丝群里，小编不仅没有感觉到一丝寒意，甚至被围得满头大汗。即便早前已经承认于少女时代 Tiffany 的恋爱事实，也挡不住众少女对倪坤的一片痴心。看这个还有这个，这位韩国欧巴的魅力之大，咱小编也只能叹为观止了。娱乐大串烧，欧豪福清签售引爆粉丝热情。上周末某儿童主题乐园在福清某商业购物中心盛大开业，开业当天更有阳光男孩欧豪回到家乡与海鸥相会，这一上台，台下的粉丝都嗨爆了。这个卸下赛场光环的阳光大男孩，在经历了一年的成长之后，显然是多了几分舞台上的游刃有余。不过这舞台上的王者到了影视圈可就不这么给力喽。虽然说影视作品不少，但是操着浓重的乡音的他演技还有待进步，欧豪要加油哦。娱乐大串烧，王铮亮等待春晚召唤。羊年央视春晚已经进入了倒计时了，很多削尖脑袋准备挤上今年春晚大舞台的歌手艺人纷纷已经开始递交自己的作品，等待春晚导演组的召唤。在上周某校园之星的演唱会上，歌手王铮亮就承认自己已经准备好了新的作品。有为春晚去准备作品，但是我觉得这个结果的话真的是完全无法我们去预料。去年春晚王铮亮的一首《时间都去哪儿了》瞬间红遍大江南北，今年重新出发的他又准备了什么样的歌曲风格呢？准备多少我觉得不重要，关键是准备他主题吧，因为春晚毕竟是团年嘛。对，就是反正准备一些团年呀，好听的或者热闹的，或者是比如说比较清静一点的歌，反正都有。小编评，有好作品就一定能上春晚。乐翻天综合报道。欢迎到玻璃海的点心面娱乐显微镜环节，在这环节当中，只要您答对问题，就有机会拿到大奖喽。对的，我们昨天的问题正确答案就是郭采洁。首先呢，恭喜屏幕下方的这两位朋友，你们可以获得好吃好给力玻璃海在点心面送出的精美大礼包一份，还有许嵩亲笔签名的 CD 一张。马上再来看一下我们今天问题是什么？今天问题就是拿着这个大平安符的人是谁呢？知道答案的朋友可以登录到我们娱乐翻天的官方微博或是官方微信来回答问题，回答正确的话就有机会获得好吃好给力玻璃海苔点心面提供的大礼包一份，还有就是今天节目组要送给大家的歌雨森亲笔签名的专辑一张。哇，今天真的是好礼相送啊！乐翻天好大气，你是想说你来了就有很多礼物，对不对？对，我来的就是礼来啦。我们乐翻天包场请大家看电影，要送出电影票100张，是什么电影呢？就是《微爱》，当然还有相关一系列的非常棒的一些精美礼物，希望大家多多关注了。是的，今天节目就是这样，明天同一时间我们继续相会在娱乐乐翻天，不见不散哦，拜。围观娱乐世界，娱乐乐翻天，娱乐一下才是重点，娱乐乐翻天。